把驴子当牧羊犬用，真的不怕翻车吗？在美国一牧场内，羊群遭到了狼的袭击，眼看着自己的财产就这样被狼群糟蹋，牧场主不能坐以待毙，但猎杀狼群属于违法行为。他的朋友告诉他，不妨饲养几只毛驴试试。大家都听说过牧羊犬，但很少有人听说牧羊驴。据了解，在美国牧场内，人们现在已经很少养牧羊犬了，大家都是购买几只毛驴来保护羊群的安全。牧羊犬被迫下岗，和牧羊犬相比，毛驴到底有什么优势呢？上个世纪80年代，美国德克萨斯州的羊群是整个美国最多的，大量的羊群自然遭到了狼群的惦记，这给牧民们带来了巨大的经济损失。短短一年的时间内，狼群给牧民带来的损失就达到了9亿美元。为了消灭狼群，他们购买了大量的猎枪捕杀狼群，建造了高高的围栏，但效果都非常小，牧民们不得不另寻他法。不过，并不是所有的牧民都遭受了巨大损失，有些牧民的家里养了一两头小毛驴，可以有效避免狼群袭击。其他牧民也纷纷效仿，在自己家养毛驴，结果却让他们非常惊讶。在这之后，牧场中的羊群很少遭到狼群的袭击。不仅如此，牧场中还经常出现狼群的尸体，久而久之，牧民们基本上放弃了牧羊犬，购买了大量的毛驴来保护牧场中的羊群，牧羊犬逐渐被毛驴取代。美国牧场出现了新型牧羊驴，牧羊犬被迫下岗，毛驴究竟有何优势？毛驴虽然是一种食草动物，但在人们心中，它的脾气非常的倔强。从忠诚度来看，毛驴肯定比不上牧羊犬，但它还是取代了牧羊犬的地位。我们平时见到的毛驴任由人们当作驮重物的牲畜来使用。不过，毛驴的实力比我们想象中要强很多，毛驴的后腿力量十分强大，如果不小心被它踢到，可能就会被踢飞。毛驴是一种领地意识极强的动物，一旦发现其他动物入侵自己的领地，那么毛驴就会奋力攻击。像是狐狸、狼等肉食动物，毛驴根本就不会放在眼里。每天吃草的毛驴却有极强的咬合力，在攻击其他动物的时候，毛驴会利用自己的前肢将入侵者死死按倒在地上，嘴巴咬住入侵者身体比较脆弱的部位。在国外，一个猎人曾经带着几只猎犬和一头毛驴去狩猎野猪，毛驴并不参与狩猎，它被当作牲畜运输重物。不过，这名猎人显然低估了野猪的攻击力，面对横冲直撞的野猪，几只猎犬也拿不下它，这让急脾气的毛驴看不下去了，直接冲上去咬住野猪的后脖梗，使用自己的强劲的前肢将野猪按倒在地。由于自己本身还驮着重物，这只野猪根本承受不住毛驴的重量，眼看着毛驴控制住了野猪，几只猎犬也围了上来，这只野猪怎么也想不到，身经百战的猎犬打不到它，最终死在毛驴手上。一般来说，野猪的体重在100到200公斤左右，在这种情况下，野猪却被毛驴打得毫无反抗之力。如此看来，毛驴的实力远比我们想象中的要强很多。老外放弃牧羊犬，饲养毛驴防狼，毛驴真的能胜任吗？很多人认为毛驴是一种比较愚蠢的动物，这可能是由于它们的急脾气造成的。不过，科学家们通过对毛驴的研究，发现它们的学习速度也是很快的，和牧羊犬不相上下。一只成年的狼体重一般在100斤左右，毛驴可以制服重达200公斤的野猪，狼这样的体型和毛驴根本不在一个水平上，实力也远远比不上毛驴。如果说在毛驴的领地内发现了狼群，以毛驴的倔脾气，它是不会轻易放过狼群的，狼群即使想要逃跑也不是那么容易的。毛驴的奔跑速度可以达到每小时45公里，和狼群相比，这样的奔跑速度其实是没有优势的，但毛驴的耐力很强，在逃跑过程中，狼群只要放慢了速度就会被毛驴追上。对于养殖场的牧民来说，饲养毛驴也可以节约成本，一头毛驴的价格一般在500到800美元左右，每年只需要花费大概150美元左右的维修费，再加上毛驴的寿命很长，有些甚至可以活到60岁左右。不管是从成本还是效率上来看，毛驴都比牧羊犬更具优势。毛驴虽然是一种食草动物，但是由于它们的领地意识以及急躁的脾气，狼群一旦进入它们的领地就会遭到毛驴的猛烈攻击。因为这些特性，美国牧场才会将毛驴当作保护羊群的首选，渐渐取代了牧羊犬的地位。那么，对于毛驴成为牧羊驴这件事情，你有什么看法呢？